本期视频教大家折歼10战斗机，它是我国自主研发的多功能超音速第3代战斗机，折法非常简单，快跟我学起来吧。准备一张 A4 纸，先沿长边对折，压出折痕后打开，上面这个部分往下折，这个角对齐中线，上面这条边正好折到这个角的位置，压出折痕后打开，这边也是相同的方法，压出折痕，根据折痕把它收拢到一起，这个角往右边翻折，翻转过来，两边的角分别沿中线对折，压出折痕后打开，再把后面这部分翻折上来，根据折痕把它收拢到一起，收拢成这个形状。右边的这个角先往左翻折一下，这条边跟这条边沿中线对折，压出折痕，根据折痕把它收拢到一起。下面的这个角再沿这个交叉点对折一下，把它整体翻折回来。这边也是同样的操作，先往右翻折，两条线分别沿中线对折，根据折痕收拢到一起，这个角跟这个角对齐折，把这个部分再往左翻折一下，这条边沿中线对折，压出折痕，压深一点，然后把它打开，这边打开一点，沿折痕折到里边去，然后这边的部分反向沿折痕把它翻折回来。折好之后是这个样子的，这边也是一样的折法。这条折痕一定要压深一点。这边的这个部分，把这个角根据这个点跟这个点的连线往外翻折，这边也是一样，这条边再向里面这条边对折，压出折痕后打开，外侧这条边再向新折痕对折，然后再往前翻折一下，里面的这条边沿着这条线往外翻折，压出折痕后打开，把这个位置抬起来一点，这个部分根据刚才的折痕往外翻折，打开，抬起来一点，根据折痕往外翻折，上面的这个部分，两个角分别沿中线对折，压出折痕，
打开，把里面的这个角翻折进去。下面的部分，把这条边往上翻折，对齐中线。两边保持对称，压出折痕后打开。这个部分再向中线对齐折一下，压出折痕。然后翻转过来，根据刚才的折痕，把它收拢到一起。这个部分再往上拉起来一点，根据刚才的折痕，把尾部折进去。上面这个角往下压折一下，根据折痕折到下面去。再把机翼沿着这条线往上翻折，这面也是一样。这两个部分同样也是往上翻折。这边也翻折上来，然后把这个小角对齐下面这条线往下翻折一点，把它塞到缝隙里。这样一架歼10战斗机我们就折好了，而且它还是可以飞的哦，飞得特别的快。